一个机会，与大家一起进行学术交流。今天我想利用这个机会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小可间辩证的临证感悟这么一个专题。在开始分享之前呢，我们先进行一些定义概念的梳理。关于小可病这个概念，首先我们可以知道它出处是来自于《内经》。在《素问·起病论》里面就讲过，其人必多食，素食甘美而多肥，肥则令人内热，而甘则令人中满，故其气上逸，转为消渴。这可能就是这个定义的来源。但是实际呢，关于"消渴病"这三个字作为一个概念来说，它首先见的地方可能是在我能查到的，首先是见于《史记》的《司马相如列传》。他记载的是相如口吃而善著书，常有消渴疾。在另外一个版本里面，就直接写了常有消渴病，而《汉书》也是引用了这一点。作为消渴病这个概念，应该是见于史学著作里面的。当然，在医学著作里面，在后世的医学著作里面，我们同样可以看到消渴病这么一个概念出现。像比较著名的《古今论验方》。外台迷药所引用的，就有一个分的所谓的三消的起源，就是消渴、消肿和消渴、消肿和肾消这三病。这么一个列出来呢，在《太平盛会方》引用了消渴、消肿、消肾这三个概念。其实呢，在《单溪心法》以及《景岳全书》里面。同样的，也对这类病名进行一些梳理，最后形成了我们后世非常公认的常用的一个理论体学术体系，就是三消学说，以上消、中消、下消作为定义。当然，在儿科里面也有它的另外的一个病名的一个命名法则。这个法则呢，像《幼科特进》里面曾经也讲过，儿科的所谓的它称为消上。消积和消浊作为三消的一个病名判断。不管怎么说，消渴病的病名这有它的一种源流，但是实际我们现在公认的对消渴病的定义，仍然是强调一个先后天的因素的作用下形成的所导致的一个典型的代谢紊乱这么一个病症。所以我们跟它的定义往往是以先天禀赋的异常。在《内经》里面，往往以脏脆作为它的一个基础，先天禀赋异常，浮因情志的失调，饮食的不节，劳逸适度，感受外邪，这不同的环境因素所导致的，以多饮多尿多食、乏力消瘦或者尿有甜味为临床典型表现这么一个疾病，可以称为消渴病。那么消渴病呢，今天并不是我们的重点，我们重点在于讨论是消渴病所导致的间辩症。消渴病所导致的间辩症的一些临床问题的讨论。那么，关于消渴间辩症这个概念的提出，我是借鉴了六经辩证的一个理论体系架构一个概念。在六经辩证里面，我们讨论的是本证、兼证、辩证这一个概念体系。那么，太阳病有本证，它也有兼证，也有辩证。那么，太阳证的兼证是在太阳本证的基础上所兼。那么太阳症的辩证是太阳病症变为其他疾病，其他疾病称为辩病。那么变为其他疾病，太阳本病已经消除了，这是在六经辩证的本兼辩证的概念体系里面所体现的一些内容。而我们这里借用这么一个概念来表述消渴病的一些后续的病变或间接的病变，那么以消渴病辩证。消渴病兼症这么定义呢？因为消渴病而导致的其他典型特征的病症，如中风、目盲、胸痹、脱疽，构成了比较典型的一个因果关系的，就称为消渴辨病。消渴辨病，那么消渴辨病，是这么因为在前期有消渴病，而后期又出现了另外一种疾病，这个时候我们称为有比较。形成了比较相关的一个典型的相关关系，这称为消渴辨病。而另外一种消渴病的兼症的，消渴病兼症呢，就其他病症与消渴病并存，
但是它的先后和因果关系并不明确，并不明确。就像我们在临床见到的糖尿病和高血压之间的关系，并没有形成明确的因果关系的时候，这个时候只能称我们在临床上往往称为合并病。那么这个时候呢，病成病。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用消渴病兼症这么去一个概念去梳理它，可能显得更为合适一些。但是值得注意的，消渴辨证呢发生以后，消渴本病并没有消除，所以在临床上我们可以就其本质来说，消渴的辨证仍然可以以兼并的概念去理解它，广义上理解它。但是不管怎么说，消渴病导致的兼并症所引发的兼并症这块呢，它都有个共同的病理基础，就是消渴的牵引导致浊瘀久停、气血的气血的渐亏、百脉虚滞、脏腑的拘损，这么一个消渴本病的一个自然的病理过程，是这种病理变化是导致兼并症的一个比较明确的和重要的一个病理基础。这就是关于消渴兼并症那个概念，我们进行一个简单的梳理。那么反过头来，我们结合现代临床，往往就讨论它那个具体的临床意义，就是消渴病和糖尿病，特别是二型糖尿病之间的相关性的问题。作为现代医学的一个病名概念，二型糖尿病在发病的环节、临床表现与我们中医的消渴病的认识是基本一致的。所以说，在现代的中医的临床理论和体系中呢，基本上是把糖尿病或者二型糖尿病糖尿病自然从属于一个消渴病的范畴。那么，实际真正从事的消渴病范畴，大多数都是合理的，也是可行的。但是实际上面，我们实际在临床上还会遇到一些问题，消渴病与糖尿病之间的一个内属关系并不完全等同，并不完全等同。像二型糖尿病，我们实际在它的不同阶段、不同的表现上看出了，在看来，从中医的病症角度去辨别它，往往可以辨出不同的病名诊断。包括痰病、实症、郁症和消渴病，可以辨出这么一些病症的。特别是消渴病的前期，如果我们没有临床表现的时候，没有临床表现，往往是一个肥胖的、疲乏的这种情况。尽管中医我们会引用内经的脾丹这么一个词、一个概念来解释它，但是我们在已经知道他血糖水平有波动的情况下才这么去解释的。如果说没有现代医学的检测，单纯从临床表现和各种临床证据的诊断他可能仅仅属于糖病和湿疹的范畴。所以，这二型糖尿病与中医的病名诊断并不完全等同。而从消渴病的角度，中医的消渴病角度来看，它包含的内容与不完全是单纯的一个二型糖尿病和糖尿病，包括一型的、二型的，像和其他的特殊类型的，还包括尿崩的、精神性烦刻的、痰湿的，都可能是纳入消渴病范畴的一个考虑的范畴。所以，这是我们从现代临床的角度，把消渴病和现代医学的诊断之间的关系呢，要既知其同，也要明确其不同的差异，在辨证和治疗上面的方案选择上面呢，就显得更为准确一些。再看看回到消渴兼并症这个概念呢，我们今天的主题是消渴兼并症。那么消渴兼并症在临床现代临床上对应的病症诊断，现代医学的诊断呢，往往是由糖尿病并发症或者病存症是相对应的。简单的说，我这里列出来的这种对应关系并不完全准确，但是它具有一定的代表性。像消渴的偏枯，那么与糖尿病性脑病就中风后遗症是相关的，是至少可以说一个典型的一类代表。那么消渴胸痹与糖尿病性心脏病，特别糖尿病并发的关系，这种情况是非常密切相关的。那么消渴的水肿，当然也有血管性水肿，但是也有肾病引起水肿。那么糖尿病性肾病的水肿，自然从属于消渴水肿的范畴。这种对应性是可以理解的，它并不完全等同，但是它有一种典型的代表意义。像消渴痹症，
有糖尿病的周围神经病变，消渴的破疽有糖尿病株，消渴的目盲有糖尿病的视网眼病和视网膜病变，以及消渴痞子有卫星瘫这一系列的对应。这种对应为什么我列了这么多对应呢？是在鉴于我们目前的现在临床实践过程里面，它有个很特定的，这种类比思维有利于充分借鉴现代医学的检测技术，更加全面准确地理解认识消渴兼并症的病机、本质以及其发展演化规律，尤其是在病情隐匿而无症可辨这种状态下，这种借鉴意义对临床的参考价值就更为突出。所以，适当的、合理的借鉴现代医学诊断诊疗体系，只是完全可行的，在中医临床、现代临床里面是可行的。这是关于消渴兼并症，对现代临床的糖尿病并发症、病存症之间的一个对应关系，简单一个梳理。那么我们再来讨论消渴兼并症的诊疗思路，消渴兼并症的诊疗思路，这种诊疗思路我就跟他总结了有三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在诊断上面要明辨标本。消渴是要确定消渴为本，作为一个基础病，消渴为本，而兼并症它并发症、并存症是为标的，兼并症并发症是为标的。这个呢，我们还要明确，兼并症一旦出现以后，它除了受糖尿病、受消渴病本病的病机影响以外，它仍然遵循自身的特有的一种病理发展过程。就是说，它必须遵循自身的病理进程而为进退，但是它始终与消渴本病之间的病机是相互关联的、互为影响的。这样的消渴本病自始至终都存在的，一般很难根除。但是呢，兼并之症呢，消渴的兼并之症有长的有短的，合久合暂，往往还给我们一个可逆的这种机会，可以逆转它的机会，所以从整体和局部之间的关系来判断呢，那么消渴本病作为基础病来说，它是全局之本，而兼并之症呢，作为局部之标，这么认识它的标本，认识标本，那么在治疗的方案的选择、治疗方案的确定上面呢，就会有一个整体和局部的这个标本缓急的一个选择。那么关于标本缓急的选择，一般而言，标病多是新发的，而且显得比较棘手一些。这个时候治呢，应该急着治其标；而本病呢，往往是久延的、久积的，而且是缠绵的，治疗起来相对困难，就其治一般要从缓的。所以说，在临床上我们会碰上消渴本病一旦出现那个像颈椎病托这类这个肩胛病症的时候，我们的治疗重心往往是放在急着治标这个方面，所以他厥托之症的时候，我们要固托，要就逆；那么颈闭之症的时候，我们要解痉，要开窍，要醒脑，这么一个是急着治标的，这是一个基本的选择。那么另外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标与本之间互为因果，难分彼此嘛，难分轻重的，互为牵制，治标与治本之间很难达到一个先后的选择，很难确定一个先后选择。特别是像消渴本病并发一个外感温病之类的病症，像外感风温，一个急性的肺部感染，这么情况下，那往往就说，因为消渴本病已经导致瘀伤，但是又外感温袭到更伤其筋，这个时候的病情呢就瞬息万变，变化很多。很多，这个时候颈椎病托这个危机都随时出现，这个时候呢就应该多措并举，标本同治，就是强调了一个标本都得兼治，这是治法上的一个选择，这个第二个原则。第三个原则，对兼并症可以不予处理的，特别是在消渴本病基础上，出现了初发的兼并之症，消渴病的兼并症，未发或者是刚发生、刚露出苗头，这个时候积极的对本病进行处理，对消渴本症进行处理，那么就可以杜其传变，杜其传变，这就是治本而达到治标的目的，实际就类似于温病的
阶段流转这么一个思路，这么个思路。所以这就是我认为的，首先在诊断上要明确标本还基，在治疗上要根据诊断得是标本还基的关系，强调机制治标，缓则治本这么一个基本原则，而且在临床治疗手段上的选择，并不强调中西对立，而强调的是中西协同。强调中西协同各有侧重。对急性的兼并症的时候，有中医药的效果是非常理想的，取长而不短。这个时候，重点选用中医药手段。而对于本病血糖血脂的控制，消渴本病的控制，这个是尽管中医药有效，但是在短期内，现代医药手段，更加确定、更加速效，那么这是完全可以借鉴相应的一个治疗方案，就是整个治疗方案里面，应该是中西协同，不必要重此轻彼，或是互相对立，这就是一个标本意识的一个基本看法。这是我对消渴兼并症的一个概念梳理，包括那个与现代医学的相对应的对应关系，以及消渴兼并症的一个诊断治疗的一个基本原则的一个梳理。那么后面呢，我结合临床上的一些具体案例给大家分享一下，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这里选的案例呢，当然我这列了14个案例，可能今天晚上的时间关系肯定是讲不了这么多。那么我能讲多少呢？就根据时间关系来，具体的做一些选择。那么第一个案例呢，就讲了一个并存一个尿崩的一个病例。这个病例呢，实际最终的诊断呢都不是明确的，但是呢，实际与垂体是相关的，垂体相关的。这个病人是个63岁的女性患者，长期二型糖尿病的，患有二型糖尿病、高血压、高心病、双歧的退行性骨关节炎，形体是肥胖的。这次就诊呢是双下肢的麻木、红肿、疼痛，双下肢麻木、红肿、疼痛，行走困难，这么进来。那么实际这个麻木、红肿、疼痛呢，更多的是跟骨关节炎相关的，但是并不排除其他因素的影响。同时有头晕头痛，这跟血压控制不好有关系。口干口苦，多食易饥，多饮多尿，夜尿的次数是7到8次。医疗次数非常多，看它的设置呢是一个暗淡的，苔蘖稍微中后部偏黄，脉象弦明显的偏滑，明显偏滑。当时进医院以后，我在外地，我们主管的医生呢就先跟你常规处理，常规处理给了西医的降糖的，常规的降糖的降压调制的对症处理的这些治疗方案，中医呢给了温阳利阴，还有清热通痹这么一些治疗方案，那么以真武汤、苓桂猪肝和市面上这些化材呢，前前后后给了12剂，效果不理想，下肢水肿有消退，但是消退的程度并不理想，仍然是疼痛、红肿、发热，多饮多尿的症状没有缓解，没有缓解。那么等我从外地回到医院的时候，我查房的时候呢，就详细了解了病人基本情况。那么就第一个，下肢红肿退的并不理想，大概四层退了八层，四层退了2层左右。只退了2层左右，但是血压反而波动非常明显，血压波动非常明显，夜尿次数多达10几次，尿量也明显增多，尿量明显增多，但是尿量增多的同时，水肿并没有消退，消明随之消退，那么尿量增多有前期的2000到3400每天的量，增加到4200到4800之间，这是我们护理的记录。但是家属告诉我的记录呢，是达到7000左右，所以这记录有差别的，这差别，这么一个量呢，我当时考虑是跟利尿剂的使用是否相关，因为我们在西药里面用了利尿剂的，
令人激动。但是病人呢，同时的唇口干燥、口干口苦、多饮多尿，这么些表现，四肢淡胖、苔白滑，满是个玄化的。但是考虑，除了利尿剂的影响，是不是有尿崩的可能性存在，就安排了相关的检查。但是实际呢，在做检等待检查的时候，我们同时进行了方案的调整。首先是把利尿剂停掉了，脑内酯和呋塞米都停掉了，因为总消的不好，尿量这么多，是意义不大，意义不大。那么中医的方案呢，做了个重点调整，就是下焦的气化实施，水经的藏泄失调，这么做一个基本的病机判断。那么以化气行水、生清湿呕拉作为基本治法。我这写的是因为作为经方的写，我写了个五苓散和缩钱丸这么一个治疗方案。实际呢，从十方的角度来说，这是一个是典型的春子汤的化财方，春子汤的化财方。那么用了五苓散，加了黄芪、生马柴胡，加了一至五味药和乌梅这三味药这么去用。用了以后呢，一剂药以后，那么尿量就减到2200左右。2200左右，当然这个情况呢，跟停用西医的西药利尿剂可能是相关的，可能是相关的。尿量减到了2250毫升左右，口咳多饮的症状就明显缓解，明显缓解，血压也同时趋于稳定，血压趋于稳定。再服2剂以后，尿量始终波动在1700到2200之间，但是下肢的水肿就明显消退了，红肿。水肿消退，红热痛也是，就是皮肤的张力，下肢的皮肤张力就明显减弱，就是这个水肿退得非常好。那么在尿量并不多的情况下，水肿反而退得这么理想，那么说明循环外的细胞循环外组织间的水分应该进入循环体循环里面的，所以是需要反而趋于平衡、趋于稳定这个状态就。整个代谢的处于一种平衡状态，夜尿的次数减到只有2次，原来十几次，最多是十几次，其他没有什么。就服了3剂药以后，明显就自动要求出院，又住的时间长了，出院呢，当时的报告都没回来，所以包括看对其他的一些生化检查我没法做了，那么就是垂体的有出院以后有个回报。就是这个垂体的前叶的左一侧见到一个小面积的异常信号音，考虑是个垂体微血流，那么部分的空调，那么这是一个诊断上面可能这尿崩与垂体相关，但是它的垂体是个前叶的，也不是后叶的，所以现在我们没法确定这一个尿量明显增多，这个尿崩状态是一定就是垂体。所导致的，所以没法确定。但是治疗效果，相对来说，我们不考虑西医诊断，从中医的角度考虑，治疗效果还是比较理想的。后期的分析呢，这个病案呢是典型的水湿停输于下焦，地湿不能上腾，不能就是停输于下焦不能上蒸，那么浊流就乱于沟渠之间，那么盈于瓶，也就是导致尿频尿多，这下肢的水肿，下肢水肿，而天气不能下降为零，润泽万物，所以口干口苦渴饮，就是个升降的失常，三焦的升降失常导致的水经的腹部失常，该燥的地方不燥，该湿的地方不湿，是燥湿的不均这么个状态，所以整个方案呢是五苓和缩钱，以疏毒结合。导其归元，作为治湿的一个常规来处理，就既要疏又要堵，导其归流，这是个常规。同时呢，重用黄芪补益元气，少佐生柴，这是一个用补中益气汤的生养组合，化气生清，这样呢是天地阴阳的这种处于一种交互交替状态，水经孵化有度而不为患。这呢就实际是春泽汤那个方义。这么画出来的，用了黄芪替代人参，用了乌梅代麦冬，然后用柴胡，同时用生马协同柴胡，这样一个生阳、生清、降浊，这各取所需。这是第一个案例。那么我们看看第二个案例，还是涉及一个肿瘤问题。
但是呢，它是水小便的次数多，但是量不多，跟前面那个尿崩的情况不完全一样的。这个是一个典型的一个糖尿病肾病。71岁的女性患者，糖尿病史有16年的这个病史，双下肢呢反复水肿5个多月，外院呢是曾经住院治疗，诊断的是糖尿病肾病第四期，高血压的3级，中度的贫血。通过治疗后呢，住院治疗后好转出院，用胰岛素控制血糖，血糖控制是非常好的，非常好的，空腹血糖往往的6点几，糖化才7.0左右，整个血糖水平不错，但是肾损害已经无法逆转，对吧？水肿反复发作，就水肿的反复发作，特别是最近一周水肿非常明显，所以就到我们门诊寻求中医的协同治疗。就诊的时候呢，双下肢是凹陷性的重度水肿，慢至了大腿根部，是已经波及下腹，整个的都是慢肿，肿的地方比较重的地方是按不动的感觉，这很必须非常用力了才能按下去，肿硬像一个木头一样的，一个朽木一样，这导致整个双下肢胀痛，非常胀痛明显，行动困难，行走的是非常困重，皮肤呢偏暗偏凉，眼睑是一个微肿的，同时伴有这个典型的一个虚寒之象，面白、神疲、头晕，而且轻微的恶寒，特别有背部为盛，同时伴有口干喜热饮，但是量少，咳声无力，痰呢量少，是一个清晰的。晚上呢就有气促比较明显，晚上的气促就比较明显，同时又纳差，但睡眠还勉勉强强。整个腹部按起来，除了小腹这个肿胀慢肿以外呢，腹部还是柔软的，没有什么不舒服的。大便呢是正常排泄，每天一次，量不是太多。但是问他小便情况，就是尿次非常频。但是每次只有一点点，很少量，100毫升、50毫升就这么排，夜尿次数也很多，量也很少。色质呢是个淡暗的，色下的络脉呢是一个曲张紫黑的、紫暗的，苔实白厚，脉象沉悬这么一个结。当时在门诊室，前面的医生处理的时候呢，就用了这么一个方，实际就是个真武汤的加味，那么用了茯苓、白术、白芍、附片，门诊开不出生姜来，是病人自家的，那么是典型的一个真武汤。但是呢，一考虑怎么活血利水，用了水是10克，川芎20克，这么一个量。其实茯苓的量也不小，60克。但是其实也担心可能利不下来，同时用了西医药的利尿剂。氟塞米和摩勒子各20克的常规量，每天60毫克。那么用了一周以后呢，水肿仅仅退了一点点，病人仍然是觉得很困重、很难受，所以就到我门诊了。到我门诊来的时候呢，看了整个分析病情，跟前面的病情完全是基本相同的。那么阳虚水泛这个诊断是没有错，前面医生的处理原则。和方药选择也没有错，这没问题。但是有一点就是，它这个硬肿，我们按阳水、阴水来分的话，肿胀硬的、疼痛的，往往都属于湿的，属于阳水的多。但是病人的明显那个阴寒体质属于阴水的，也属于阴水的范畴。就是正虚的角度来说，它属于一个阴水的范畴；从邪湿的角度来说，它是一个阳水的范畴。那么阴阳水肿分阴阳两症，阳症呢应该以泄痢攻邪为主，阴水呢以扶正为主，这两者的关系就要处理好了。所以气血瘀滞是很明显的。那么这个气血的瘀滞是因为水邪太盛，那么邪盛了，前方的扶正是没问题的，但是就是戾气化作攻邪的力量不够，所以阳气扶不起来，阳气就扶不起来。通不了，扶不起来，所以我对他整个方剂的治疗方案是没有做多大变动，
就原则没有变，就用药的上面有所选择，就考虑一下如何增强利气化浊、泻浊的这力量，使阳气的能够通，阳气的运行道路能打通，那么阳气这个时候浮得上来，就把力量腹泻猕猴桃的汁跟它停掉了，没用的，没用，仍然只用那个丹中药，同样用它的方，茯苓、白术、白芍、附片。这几味药是同样的，生姜，我们这个方我就没用生姜了，嫌麻烦，病人也不好弄，我就加了黄芪，用了水蛭，仍然用了10克，保留水蛭去掉了，川芎的20克川芎，加了泽兰和益母草，就泽兰益母草这个活血的功效并不逊于川芎，但是它同样有利水、水血同滞的这么一个功效，同时用了输液槟榔和木瓜，比如鸡鸣散的。一个理念就是利气生清这么一个理念，去喝了这么一个加减变化，这么变了以后呢，也是一个星期。那么一个星期后，病人就可以自己走来了，就可以走来了。但是都是轮椅推，他走不动，整个双下肢就像2根木桩一样，没法移动的。那么这个奇迹以后，他就自动可以走来。走来以后呢，水肿退掉了七八成，然后其他症状基本都缓解下来。所以这个时候如果再逆，茯苓量还那么大，再逆的话就可能伤正气了，就可能伤正气了。不管它是伤阴经还是伤阳气，逆水制药都有可能带来这种不良的后果。所以呢，我把茯苓的量就从60克减到了30克，其他的没变呢，但是增加了红参的量。增加红参量，这个时候能够给他补益了，不会导致邪气的壅滞，能给他补，就增加了红参的量。这其后呢，就水肿逐渐消退，偶然呢，偶尔又轻微浮肿呢，都以温阳益利气化湿，以真武汤或者是理中汤这么加减进退给他巩固善后。2年以后呢，基本都没有复发。他偶然觉得下肢沉重了，还没出现水肿，觉得有点重。有点重的感觉，他就会考虑来拿几包药吃一吃，那么就自然的控制他整个水肿，平时就，下午会稍微有点轻度浮肿，睡一睡，休息一会儿都可以缓解。这像原来的前这次的就诊这么重的程度的水肿，基本没有出现，2年都没出现过。那么这个案例我们看的阳虚水停。病机是没问题，整个诊断是没问题，但是实主气郁的程度是超出想象，实主气郁还导致水虚厥病，水虚厥病就是因病水而导致病虚，最后水与虚互济，水与虚互济，这个是单纯利水是利不下去，要活血，单纯活血有可能利不了水，还要扶阳气，所以这三者之间的关系就有一个轻重缓急的标本判断的关系。那么，第一步可能既然在扶正的前提下没法利水，那么就是强调泻浊，短期泻浊和通道，三焦的通道这么打通了以后，再来扶阳气就能够防其复发。那么这个是肿而硬痛，这是温阳利水，往往因为水湿与气血交织固结，南北为间，这个影响了阳气的步化，没法疏建气功，利不下来。是这个时候呢，就必须要用比较重的攻主之品，这么去呢。所以说前方里面的化材就是槟榔、木瓜、水蛭、泽兰、益母草这类的利气活血、开达水域，这么打开通道，继而再加红参进去辅助，升起相合，这样呢使阳气步化又畅，这样呢安抚内外，这样呢是能够固其本而防其复发。这就是前后方案的一个调整的一个思路。那么，温阳活血、利气化浊，这么退水肿，这2个案例其实都是肿，但是前面一个案例明显的小便量特别多，有尿崩为特点的，它肿胀跟那个水湿之间关系呢，不完全相同的，它是泻吧，就组织间的水分很多，但是循环里面的水分相对还不足。就是有效的循环量还不够，所以导致血压波动还非常明显。而这个案例呢，不管是循环内的水还是循环外的水，都是一个壅滞状态，
都是有溶脂状的，所以这个时候必须通关，是阳气能够得以步化，这个时候再扶阳也固本，这就是标本之间的关系，这种考虑。第三例呢是一个糖尿病，这位神经病变非常常见的就是一个脚心发热的案例。这个案例呢，其实也是个住院病人，当时他都没有在乎他自己这个临床表现。不到60岁一个男性患者，糖尿病史不已经很长了，十几年，双阻发热有几年他不太管的，因为血糖波动太明显了，血糖空腹血糖十几，餐后20几，有时候又低血糖，所以搞得很难受。因为这个才进院的，不是因为阻热进院的。但是在查房的时候，我们在了解病史，询问病史的时候呢，他就讲到这么一个情况了。主诉当然是口干多饮，口干多饮呢，但是口淡不苦，口淡没有味，同时面红神疲，疲倦乏力。这么一个情况，体倦乏力以下午申时为盛，申时为盛，其他时间上午呢都很好的，过了申时晚饭以后也是很好的，还不觉得乏力，这个时间点是比较特殊的。同时伴有他轻微的头晕、头闷、头闷、视物的模糊，同时肢体麻木，夜间的双足踝以下都是一种热灼感，以脚心为盛，这个时候呢，他是不能盖被褥的。盖上非常难受，总是会蹬开的，即使冬天也是这么蹬出来。同时，小便量多，大便是滞条的，色淡红，苔白润，脉弦偏涩。当时查房，既然是了解病史比较详细，所以我查房就是考虑这是个隐主于中，导致升降的乖离，隐携中主，以中焦作为主要的病位。引起中阻，导致升降的乖离，所以呢，用温中化饮作为基本治法，生清泻浊作为，温清化浊为本，生清泻浊治标，这么一个用苓桂猪肝作为一个基本方加减的，所以苓桂猪肝原方的，但是我同样加了生马、黄芪和柴胡这三味药，生阳组合，生清达到泻浊这个目的。那么，本身苓桂猪肝汤的方呢，是以降浊为主，所以生清相对力量欠佳一点，所以我加了生马、黄芪、柴胡三味药。住院期间开药一般就两剂到三剂，那么三剂以后查房的情况是，他自己感觉就乏力的症状明显缓解，乏力明显改善，足热的症状也明显改善，其他的相应有轻重程度的不同的剂改善。那么后面呢？考虑既然效果不错，那么再加一味泽泻进去，那就增强泻浊的功效。这种功效四剂以后呢，整个症状都全部解除，包括足热、心烦、面红这些症状全部解除，全部解除了。那么这里呢，我们看到呢，它是一个是脾胃的不足，引邪的中阻，是郁阳上浮了。这面红、头晕、烦闷，这并不是热，真正的热象，是因为邪主中焦导致阳气上浮，邪主于中焦以后导致这乏力呢，以生食为盛，这与阳明主食是相关的，阳明旺于生食的，这是相关的。湿气如果湿气下流，浊气下流，入于下肢，那么就导致肢麻而主热。一点主热，说面红足热，看起来是阳症，实际是因为引主于中，上下格局，水火不交。以苓桂猪肝治本，以黄芪生马生清，最后再加泽泻，以泻其浊，这样呢，使升降复常，那么实习就自然去除，那么整个病症就缓解了。现在是到了休息时间吗？我休息几分钟，一会儿再。我们继续往下讲吧。第四个案例是一个调肝和胃理气降逆的一个治疗案例。
那么这个案例呢，实际是一个糖尿病人的出现的一个胃癖和心悸的这么一个临床表现。当时呢，整个病人呢是个中年，这个病人是个中年男性，平时呢，就是比较类似个焦虑抑郁的状态，长期在我这里呢，就是进行一些调理了和糖尿病治疗，糖尿病控制其实比较理想。一直血糖，因为生活非常自律，非常自律，血糖控制得非常理想的。他有一个慢性胃炎病史，但是因为性情偏于忧郁，所以很多情况下一旦遇到不舒服，他就会给我反馈一下。这次呢，因为饮食稍微不注意，所以导致这个胃脘的一个抽搐。这种抽搐感觉呢，就是一种牵拉抽搐的感觉，一抽搐呢，就有一个觉得胃里面一个气团往上冲，这么一冲呢，就导致心悸，导致心悸、心烦很乱，神经烦乱，而且这个时候他自己都感觉心跳有一种时不时一个停顿的状态，就是脉，是自己数脉搏呢，就觉得中间有停顿的，就是脉呢数而时止，自己止的时候，他停下来的时候，心跳停顿的时候呢，就出现一种响彻这么一个状态。一个肺部的一个气逆相克，这种状态非常难受，而且背部的一些地方的背部的那个输血部位呢，就像脾胃啦、肺腧啊这些地方，他总觉得这个酸楚的感觉。按的时候，如果去按压它，请人按压这个位置呢，就会导致心悸，导致咳嗽。所以这个时候把这些症状告诉我了，当时不在身边，就直接用微信发给我。同时通过语音聊天了解了病史，当时我又没法更详细的了解他的一些情况，不过平时的状态呢，一般都清楚的，所以我就直接跟他用了个悬浮带着食汤加味，理气降逆，调肝活胃，所以用了悬浮带着食，汤，生姜大枣炙甘草，加了枳实和白术，把芍这两味药进去，就只加了这两味。给他呢，他就喝了一剂，喝一剂的时候觉得胃里面非常难受，就那个本来是个脾气攻冲，一个气团往上攻冲的，他这个时候呢，就那个气好像上不了，冲又冲不了，非常就在胃里面窜起窜来，非常难忍。但是呢，这个时候，过了一会儿就开始出现腹泻，明显的腹泻，是腹泻的全是稀糖便加有气泡，这么整个是。稀便气泡这个排完了以后呢，他就觉得腹内和胃脘就明显的舒适了，感到舒适。腹第二次的时候，所有的症状都消除，包括心悸的症状、脉搐的症状、咳嗽的、响咳的症状，这都消除了，没什么不舒服。就问我还喝不喝，我就跟他讲再喝一剂巩固一下，巩固一下。然后喝了就没给我打招呼，过了一段时间。就直接来医院找到我，从外地回来，一了解情况呢，整个状态一看就很轻松的，很轻松的，睡眠、二便都是正常的，脉呢是偏弦，甚至相对偏淡一点，苔是白腻的，其实已经没什么症状了，我仍然用这个悬浮带着食汤，给他加了陈皮、沙门和胃这么一个，给了三剂给他调理，这就是一个治疗过程。如果说从这个病人的主诉来看，他是个消渴病，但是消渴本病并不明，整个症情控制得非常好，而以肩胛病变为主，肩胛病变为主，有胃脾攻冲气逆，这种特点为，这种肩胛症为主，所以那么从病症来说，他应该是一个心下脾这个脾症的范畴，脾病的，这脾症范畴始终跟气机升降。是密切时常是相关的。那么你如果说按寒热虚实辨别它，我们按常规的教材上写的，那么有遇热的，有寒热错在的，有痰气的，有水饮的，这是我们《伤寒》里面经常讲的脾症的分类。那么这个病人呢，是一个明显的是肝郁胃逆，以气脾为基本特征，但是呢加了痰，加了痰气，所以痰气焦灼。食浊攻冲，有点类似于奔痰的发作，类似于奔痰的发作，就是胃中挛积抽搐，逆冲于心下，导致心悸，心下悸动，而且脉象是乱的，
上人制止的，上方肺经就带着咳腔难止，使得他的病机分析是气上冲的，所以胃脘既克为主症，而病机的关键呢，在于胃肝胃这个郁，肝胃气郁上逆，所以调和肝胃顺气降逆就是作为一个基本的治法，用玄附代之食汤这么作为基本方，加点枳实芍药，以争取调理气血气的气血的这么功效，所以呢，它的一旦药力下入胃以后，药力入胃以后，就导致了服了的气机，重新理顺的过程里面出现腹中的一种供痛感，这随着气水居下呢，整个升降就腹产以后是症状就可以解除了。关于玄附代枳食汤的降逆之效的这点，我就不给大家介绍，大家都非常熟悉。那么实际可以借鉴的，就是包括在胃虚状态下是否可以用代枳食的问题，这是可能是涉及玄附代枳食汤包括它剂量的用的大小的问题，这都是一些争论性的问题。那么实际大家都有各自的理解，其实都有道理的，可以供参考。第五个案例呢，我们要讲的就是一个胃清瘫的患者。其实胃清瘫在临床上是非常常见的，糖尿病胃清瘫非常常见，往往漏诊的还比较多。这个病人是一个拉打，42岁的拉打患者，就是一个所谓的成人自身免疫性的一个迟发性的糖尿病。那么他的情况呢，糖尿病是已经14年了，同时很多并发症，糖尿病性的周围神经病变、糖尿病性的视网膜病变、高血压、结节性甲状腺肿病甲亢，这都是有诊断的。这次就诊呢，是因为反复的呕吐、呕恶2个多月，在外院诊断呢是一个胃清瘫，经过多方治疗效果不好，所以转诊于我们医院。反正就希望寻求中医的一种协助治疗。那么进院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了解他的病史，整个胃脘部是个胀闷的，很不好受，老是想呕，老是想呕。进食后呢就特别明显，是稍微喝点东西或者吃点流食之类的东西，他都会呕。呕吐物都是由胃内容物或者痰邪为主，并不是喷射性的，这跟中枢没啥关系。呕吐后的症状可以稍微缓解，就是偶尔感可以缓解，但是呢，就是因为老是想偶尔又呕不出来的时候，他就会主动的去刺激咽喉壁呕吼催吐，这样来缓解这种不适胃内的不适状态。因为老是这么去自行的呕吼催吐，结果呢，就引起一个反射性的咬合动作，咬合动作就把那个手指，左右手的近端指尖关节都咬破了，都形成了溃疡，8个溃疡，所以进院的时候跟他包扎了，而且自动不准他再次呕吼刺激呕吐，那么整个形体是消瘦的，神疲乏力、焦虑、抑郁、视物是模糊。那脸都很差，小便是清长的，大便稀溏，舌质偏淡，偏淡偏嫩，苔白薄润的，脉是弦细。那么这胃清瘫是糖尿病作为胃肠神经病变的一个常见表现呢？它主要症状以饱胀、早腹胀、把早饱、厌食、嗳气、恶心、呕吐为主要的表现。这我们都在临床上这些。目前这个病人是完全支持的，症状呢以餐后比较明显，所以体检可以见到胃区的胀满，也可以闻到枕水音，都是一个胃的蠕动明显减弱，出现的一个排空一个延缓。那么作为这一个诊断上呢，在 ADA 的2017版里面就做了这么一些介绍，这当然我们今天就不用讨论这些了。那就这个病人的诊断呢？西医的诊断没有问题，是确诊的，在外院已经明确诊断了。我们再检查的证据也是支持同样的诊断。
那中医诊断呢？我当时想的就是病名诊断，消渴属于基本的病，那么消渴本病是存在的，消渴本病存在的。那么消渴的兼并症里面，就一个是脾症，胃脾，一个是呕逆，就呕吐病，那么都可以作为它病名。所以我只做了一个消渴脾症的一个诊断。病机呢，考虑是个痰饮中阻，痰饮中阻，胃气上逆。这简单。其实呢，这里面也涉及肝郁的问题，也涉及其他因素，一胃气不足的问题。那么这些呢，都不是他病机的目前的重点，而痰饮阻胃逆作为中目前的重点病机核心来处理。所以要化饮消脾，和胃降逆作为基本的治法。所以当时选方呢，就是小柴、小半夏和紫竹汤。小半夏汤是治呕的主方。这个是大家公认的，在张仲景的所有吃藕的方剂里面，或多或少都离不了半夏、生姜这两味药。那么偏热的当然有猪乳、橘皮之类的去处理它。那么在偏寒的、偏饮的，往往就半夏、生姜这几个基本的吃藕的小方组合。实际在偏热的状态下，也可以与其他清热的方剂连用，像柴胡方之类的，它同样可以达到，在清热的同时达到滋补的功效。那么说半夏汤、小半夏汤，始终是张仲景非常喜欢用的滋补的，特别对于兼饮食的呕逆的，是一个基本是不二的选择。那么我这用的小半夏汤呢，实际呢也用了干姜。半夏散这个结构，要把干姜合进去，因为色泽比较淡嫩，所以我想在温阳又用了干姜，用了炙甘草养胃，就是益胃气的这么一个想法。黑枣在这个调养胃的，因为呕了伤津，就担心伤胃津，在甘草养益胃气，黑枣益胃津这么一个考虑。考虑到是怎么用枳实、白术来行气理滞，这么一个枳竹汤的一个基本结构。西医的常规治疗，这都没有控制血糖、抗甲亢、降压、对症支持，这都是其他医院常用的，我就基本是作为基础治疗来处理。那么两剂以后呢，有点效果，就恶心呢就稍微有所减轻，但是色泽就变得有点嫩红了，就偏红了，有点苔药呢，同时反映出来是薄黄的，而且有点偏干，脉象又偏弱了，实际它本身也有甲亢病史在里面，这么阴经的不足，这个时候稍微有温燥的药就可能出现阴经的不足，那么这个时候考虑病久气阴两伤，就把前方就跟他做了个化裁，化裁呢还是半夏生姜，这基本方把生姜的量减小了，加了西洋参，加了石斛，这没有问题，有白术、止咳，这个其实前面半段，前面这六味药的变化。应该说总体方案是没什么，但是糟糕的就是加了党参，估计加了党参的问题。党参这个时候思路上有点错位，思路上错位。这是痰饮到底属于热，痰饮化热还是个痰热，还是一个寒饮加于热？这个思路上不清楚，加了党参，那么同时加猪乳，这都是偏痰热的。猪乳的气味并不怪，但是党参的气味就相对不太好闻。不太好，那这个时候呢，就出现了个不良的反应，喝药后面马上觉得不舒服，明显的恶心呕、恶心不适，这个就整个方剂，刚才我们分析了，实际就是用药还是比较杂乱，就是寒热虚实之间的一个轻重缓急主次，掌握的不太好，考虑到就用药比较杂，胃虚不受，那么就干脆把方药简化了，还是回到小半夏，用半夏30，生姜50，这么不是容易化热、容易伤津吗？那就加西洋参10克，其他都不用了，而且不强调分次服，是水煎代茶，少量平饮，能受就喝，不能受就别喝，这样养胃气、降饮力，这么些个处理，就把方剂完全简化了。这么处理后，2天以后呢，病人的情况就明显缓解了，就好转了，精神状态明显好转了，能够吃点东西了，呕吐也减轻，呕吐物还是个白色的粘稠痰涎，基本不主动呕喉了，
基本不主动耦合了。进食呢，能够进食流质，增多一点，增多以后血糖就上来，上来后呢就调整相应的西药的降糖方案，用胰岛素控制它，就对本病采用西医的治疗方案。那么首方再给他试剂，就偶尔完全停止了，完全停止了，再喝了2剂，总共这个方呢8剂药，那么整个状态就非常开心，人的明显的焦虑、抑郁状态都明显改善，神情的变得非常舒缓、神清气爽的，拉屎也正常的，色泽淡黄，苔薄白毛黄，再隔就出院。出院后面呢，连续3个月做了2次随访，到门诊随访，除了血糖有所波动，因为进食量明显增多了，血糖波动比较明显以外，其他的胃肠的反应基本是完全没有，而且病人的心情也明显开朗，明显开朗。那么我们回过头来分析这个病案，那么诊断是没问题，西医诊断没问题，中医诊断也没问题。用药思路的前后呢，没有，仍然是一个降逆，一个和胃降逆，化瘾和胃降逆，本质上没区别。但是呢，疗效还是不同，在用药上的选择就出现问题了。所以，给我们的一个启示就是，像这类那个胃肠疾患，以偶尔为主的，这个是要考虑胃的受纳情况怎么样。如果他即使你配方非常理想，就完全符合病机，完全符合临床表现，就是丝丝入扣，方药与临床表现病机丝丝入扣，但是病人胃虚不受。你再好的方也没效，再好的方也没效，所以要考虑病人的接受程度，胃虚能受才是你治疗的前提。所以这个时候，对这类的胃肠疾患，不妨尽量小一些，简单一些，气味尽量选平和的，不要太刺激辛辣，或者臭味制品。所以小拌下汤这样呢，加生姜呢，虽然偏辣一点，加西洋参之类的相对就缓和，病人能够接受。开始有小半夏化瘾降逆，止住汤和胃消痞，这是有效。后面呢，就是因为用药杂了，导致这个胃气反而不和，出现一个胃逆反作。最后以小半夏加西洋参，实际是大半夏和小半夏合方这么一个方义。那么整个用药非常简单，气味也比较轻薄。那么而且采用少量的平饮的方式，而不是顿服或者分次服，每次饮量根据他胃的接受的程度，具体的少量平服，不分次数，这样呢，胃虚就可以是这么渐养渐化，最终呢，扶起升降资产，这就是我们对这个病案的这种胃清汤的一个基本的一个体会。正是基于这么一个体会呢，后面的这么一个胃清汤，实际就借鉴了一个案例的一个经验。这个病人是个乙型糖尿病，乙型糖尿病仍然是一个反复发作的偶尔，而且也是个焦虑状态，经常无故的哭泣这种状态，经常哭泣的状态，呕吐呢以清水痰涎、饮食物为主，在深圳、广州各大医院治疗的效果都不好，经常反复的出现酮症酸中毒。所以说胃清汤的表现非常明显。那么，到我们这里来的时候，也是因为胃清汤来。我当时考虑的治疗方案就借鉴了前一案的这个诊断呢，检查呢，各方面都是支持的。那就不如说，中医诊断是一个小口呕逆，诊断小口呕逆是太阴阳明虚寒的；西医的诊断是特发性的乙型糖尿病，糖尿病植物神经病变，胃清汤，糖尿病性植物神经病变。西医的治疗方案我们就不讲，中医的就强调内外结合、标本兼治，用的针灸的方案，耳穴的敷贴方案，内服呢，当时最开始上手的呢，就是我们管床医生接诊的时候，就考虑病人的手足凉这些特点，就用当归、四逆加5注意生姜汤这么一个方案。这个方案呢，实际效果并不是太理想，尽管就是对他的病性、病机来说，没有什么特别不对的。没有原则性的错误，但是喝了后就是胃虚不受，没法接受。
特别我注意这个气味也比较刺激，很怪的，他喝不了的。喝药后就出现偶尔仍然是偶尔，而且明确的说汤药很难入口。那么神疲胃疲，神气偶尔的明显。那么这个时候呢，也考虑因为清阳补肾，浊阴补降，那么就直接用了小半夏，加了茯苓、陈皮这么些人参这么一个方，类似于一个外台茯苓饮这么一个结构，这么去考虑它。这么用了以后呢，有一定效果，一定效果。精神稍微好一点，胃疲减轻了，但是神奇的是仍然有清水痰液的呕。持续时间比原来就变短了，所以没有换方，没有换方，就效果还不错。最后呢，就把前方的人参呢换成了西洋参，浓煎代茶，给了2剂。这呢，味道明显改善以后呢，就后面就加用了阿卡波糖，给它调控餐后的血糖，针刺仍然是坚持原来的配方，选些。最后呢，顽皮胃浊偶尔胃发，这个时候痰液已经化了。就我们仍然用了小半夏加茯苓陈皮这么一个方，实际呢，那我们要说它是二陈汤的结构也行。当然，我们从经典的角度，因为重用的半夏生姜，还是考虑小半夏作为命，加了西洋参这么个结构，浓煎代茶这么服。后面有反复的是有一次情绪刺激呢，就明显的反复了再，手方加了麦冬，麦冬的养胃阴这么的一个治疗，效果仍然是可以达到原来的效果，效果不错以后呢，最后呢，我们跟他又换成一个方，换了一下六君子之类的方剂跟他善后，加了麦芽、枸杨，最后带药出院。大家出院，整个偶尔是缓解了，整个偶尔都缓解了。后面呢，用了党参、白术、茯苓、炙甘草四君子，这么的用白术、枳实、紫苏汤开脾、消脾，荷叶的生清，这么去一个陈皮、山药、健脾作为这个最后调养脾胃，也善后。最后随访的时候呢，整个情况都不错，整整随访了半年时间，基本没有。胃清汤的症状基本没有副作，但是糖尿病的血糖控制呢，跟他饮食进餐量的控制有一定关系，就还是处于一种波动状态。一型糖尿病的胰岛素用量始终对他来说控制起来跟饮食生活习惯之间，老是协调不好，所以血糖仍然是波动的。但是即使在波动的状态下，他胃清汤的症状还是没有出现明显的，没有明显的复发。这就所以从两粒胃清汤，我们都看出来是和胃这个关键在用药的一个简化，而且气味的清薄，也考虑它的充分要考虑它受凉性的问题。这是第六粒，那么我们看看第七粒，也是个糖尿病的一个周围神经病变。这个神经病变呢就比较特殊一点，比较特殊一点，因为这个神经病变呢是一个糖尿病性肌萎缩。是比较少见的一个并发症，53岁的女性患者，糖尿病16年，双下肢的肌肉明显的酸痛2个月，外院诊治呢没有效果，转诊到我们医院，她主诉就是不，虽有糖尿病史，但是主要是说2个月来双上肢麻木，而双下肢的肌肉明显萎缩，而且酸痛。乏力、站立不稳、行走困难，他在床前站上1分多钟就可以倒下了，就可以倒下来，行走几步就歪了，就完全没法行走，还要头晕、有恶风寒、神疲气短这些临床表现，而且非常消瘦，非常消瘦，口干、胸痞、恶心、心下痞痛，不喜欢按，就是胃脘部位这个有点类似于小结胸的一个表现。拉面不佳，大便是干净，小便正常的，四肢淡暗，苔白薄腻，脉细弱。当时来呢，我们都对他的诊断不太明确，考虑是否有肿瘤或者其他一些恶性病变，消瘦非常快，就是体重减轻非常快，进食明显的不佳，就考虑是否有消化系统的溃肿瘤之类的，但是所有的检查最后都不支持，
体格检查就见图效的亚瞳是明显的，四肢的肌力呢其实还可以是四级，但张力就比较弱，双膝关节的膝关节一下痛就减退了，腱反射是减弱的，病理反射没有，双下肢的肌肉呢明显萎缩，而且与大腿部的就近端的肢体的肌肉萎缩为主，就剩下的就是那些皮下。就一张皮非常松，皮肤非常松弛，皮下基本没有肌肉，就直接摸到骨骼这种情况，现在明显的萎缩了。实验室的检查，糖化是9.9/3控制不好，肌电图呢是明显那个四肢的周围神经损害，符合糖尿病周围神经的电生理改变。胃镜呢是个慢性浅表性胃炎，十三趟的试验是个阳性。所以西医当时我们给他两个诊断，第一个糖尿病性肌萎缩，第二个慢性浅表性胃炎。但是其他一些诊断我就不用再多罗列了，主要给了这考虑这两个诊断，也是想目前应该想处理的两个疾病，至少能够缓解一下病人的主观感受。中医诊断呢，就是消渴病，只有基础病没问题。但是呢，兼并症，我也考虑一个诊断那个痿痹病，这是根据内经的原文来的，其实痿病和痹病是单独两个病症，但这个病的痿和痹都同时存在，所以我用借用内经一个名词叫痿痹，但那个痹字的写法跟这个不一样，就是消渴病、痿痹病，同时一个脾病，胃脾症，那么共同的病理机制都是个太阴脾虚，实作主治，在这几个诊断里面，实际就涉及了一个标本主治的问题，到底我们是指消渴病为主？还是治痿痹病为主，而病人呢是由痿痹病作为主诉进来的，以心下脾疑作为一个次要的一个主诉来的。那么实际这次住院的目标，确定住院的目标的治疗目标应该是考虑治兼并症，而本病治疗应该作为一个基础，所以呢也是考虑一个标本同治。那么同治呢在基础本病的治疗上面采用西医的治疗方案，这没问题。其实它的西药的控制血糖、改善循环、营养神经、胰酸复位，整个营养支持这些治疗，在外院都用过，但是效果都不太好，才转正到我们这里。所以，如何选择中医的治疗方案，一种系统的治疗方案，全面去配合基础病的治疗，西医的治疗方案，那么中西医协同，有效改善病人那个自觉症状。或者一些体征，那么就是这次可以达到短期的治疗目标，近期的治疗目标。中医方面，我们考虑就针药并施的问题，一个是中药肯定要上，针推这一块的外治，同样是，要结合起来。在治疗原则上面考虑补益和通运之间的关系，通补要结合。以补养为本，而通宣为用，这么一个治疗思路，那么就涉及到要分阶段，怎么去分阶段处理的问题。那么第一阶段，我们解决他痛的问题，就是对痹症进行治疗。对痹，因为痹症的治疗，像疼痛容易相对容易缓解，而痿症相对就比较困难一些，所以温阳伤寒、活血止痛作为基本的一个第一阶段的治疗方案，用麻沸细辛。喝了桂枝心加汤，宣通闭阻，畅饮气血，这么跟他的10天的药，那么肢体的麻木疼痛就明显缓解了，病人也觉得只是力度还不够，但是疼痛他觉得能够耐受，基本缓解了。但是这个时候进餐呢，虽然有所改善，进食虽然有所改善，但是胃的症状、心下脾的症状还是没有解除。如果要治痿病，那么你要考虑，就是要从阳明入手，治痿独取阳明是有它道理的。不管是阳明的升降失常导致湿邪下注引起痿以外，引起痿软，这种情况，或者是阳明中焦太阴阳明运化不受了运化不及，导致气血生化发炎引起痿软，那么都要从中焦入手，说健脾益气，活络化湿，这是第二个阶段也是个比较重要的阶段，比较基础的阶段。如果脾胃不健，那么痿症的处理是实际大，我很难取效的。所以用来沉下六君，
调理中焦，化生气血，这么去处理。手方用了12剂，那么胃脾就消掉了，胃脾消掉。当然，这和西医的治疗仍然，我们仍然是坚持的，就是中医药的协同关系。在外院他们的我们这个西医的基础治疗，仍然跟外院是完全一致的，所以这两点没有什么特别的，那是增加。第三阶段就益气调运、养血活络，那么主要是针对胃病来的，用黄芪桂枝五物汤和的桂枝辛加汤，重在通补结合，有固本善后，所以黄芪的量比较大一点。这么手方6剂到出院前后28天，我们针灸推拿的这些呢就不用多介绍，穴位敷贴这些都不用多介绍了。那么前面的方药的治疗的整个方案的一个思路，前后的阶段分阶段的。住院28天，精神明显好转，呕吐风寒，双下肢的麻木及双下肢的酸痛就基本明显缓解，不觉得难受了。从最开始行走几米就站立不稳，到现在是明显的改善的行走自如，胃脘疼痛是消失的，胃纳是明显转加，导致血糖波动。肌电图复查，进院当天做的肌电图，到走那一天复查的肌电图，前后是相差28天。肌电图复查是结果提示是较前那个电生理的指标明显改善，就是经过这4周的治疗，在神经生理方面、神经的修复方面是获得明显的效果。所以，我们看糖尿病性肌萎缩作为一个糖尿病非常比较少见的一个并发症，它一般见于50岁以上，病情较重。那么这个我们都不去讲西医了，我们从中医的角度考虑它，这次的治疗的一种体会，从中医角度的是去考虑他患者的下肢无力、胸闷、呕吐、拉叉、消瘦，四肢淡，苔薄腻、脉细弱，这都是太阴脾虚、阳明胃弱的兼有十足中阻的一个基本的病理生理基础在这里。那么脾胃亏虚导致气血津液的生化不足，无以濡养四肢百骸，所以这个时候形成是胃病的起因。所以治疗它必须健脾益气，使脾胃功能转佳，气血生化有源，这么主胃之病才有渴望有转机。另外呢，下肢酸痛明显，胃无风寒，四肢淡暗，这是风寒湿邪乘虚而入，导致气血闭阻不通，这是腹感外邪导致气血闭阻不通，这样呢，这个时候就形成痹病。弊病，所以这个时候单纯的健脾益胃、补养气血，这个时候想使胃病好转，这是比较困难的。如果单纯去驱邪通络、调畅气血，使闭阻宣通，已属难为。这要分标本缓急、主次。那么这个就可，所以本案的治疗的一个比较突出的一点就是分阶段，分轻重、分缓急，是明辨虚实、分清主次，把握标本缓急，始终以固护胃气为本。注重通补结合，中药同时这么多发病菌，这获得比较好的一个治疗效果，这就是我们讲的第7个案例。时间到了吧？好了，因为时间关系，后面一些案例没法跟大家分享，现在我们留下10分钟左右的时间，有什么需要讨论的，大家一起讨论一下。好，谢谢大家。是，这会儿不用管他啊，好，这个问题，刚才有同道提个问题，问我什么时候出新书？这新书想出，我是想出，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出更好一点，是原来有写作计划。包括易伤寒的，易伤寒目前在写初稿，完成了1/3左右。希望在明年中能够把它弄出来吧。用伤寒这部分呢，案例收集，差不多，符合我选择标准的，大概差不多200多例，应该说要动手写也可以，但是呢，总想更。收更好一些的病案，所以我到现在没有动手。易伤寒是在写了1/3左右，因为其他的我就谈不上了。所以这第一个问题，不好意思，
一时半会儿没法给大家一个确定的时间。那么第二个问题，小可兼有心背痛的，心率过快的，该如何论治？这个问题看怎么去看。小可病是基础病，如果兼有心背痛这个问题，心率过快的，往往我们会有个思路，就会往小可胸痹这块去考虑更多一点，而且作为。作为临床的诊疗的一个基本思路是把最危险的事情排除掉，最坏的结局排除掉，这才能作为其他的考虑。心背痛加心率过快如何去论治？这个时候呢，考虑就很多了，寒热虚实都有可能。如果你是认为这个心背痛，从疾病诊断是一个胸痹的话，这个时候肯定有很多种的考虑。那么，扶正与屈膝的问题，我更多的对胸痹发作的时候呢，以屈膝为主，屈膝为主，而且往往是以温通为主，往往是以温通为主。至于说，有些就是也不典型的心绞痛的胸闷呢，这种情况出现的，那么这种情况呢，特别肥胖的，有烟酒的这类病人呢，那么不典型的以胸闷为特点的，那么这种情况呢，那么柴胡温胆汤、柴胡陷胸汤这类方剂是比较适合的。这点呢，我们梅老的经验是非常丰富的，建议大家可以看看，就是如果用清热的一个宣通的，那么就梅老的柴胡温胆法、柴胡陷胸法这些。两篇文章，都有个思辨录，都可以值得大家参考。但是呢，急性发作疼痛很明显的，往往是以温通为主的。温通这块呢，作为瓜蒌蟹白桂枝汤、瓜蒌蟹白半夏汤之类的，是一个选择。我倒是觉得，在疼痛比较明显的时候，薏苡附子败姜散，薏苡附子散，这么一个作为急救的一个药物是比较合适，比较合适。如果说疼痛不明显，以虚线为主的，还是温补心肾、温补少阴，作为一个巩固的。但是在温补少阴的同时，还是要兼于调气血，所以这个问题比较大一点。但心率过快这点呢，是大家可能考虑问题在这里出现心率过快，就考虑是阴虚和阳。也是阴虚还是有热的问题？其实呢，有时候心率过快还是个阳气，就是虚阳躁动的，也可能出现这个问题。这就要凭色和脉。如果是脉率很快，但是暗支是虚浮的，是空的，是无力的、无根的，那么这往往是虚阳躁动的比较多。这个时候，在温通的基础上，可能还加收敛的，也要加收敛的，包括。三鱼肉啦、五味子之类的，可能要收敛一下，不然就会脱掉，有可能会脱掉的。这是我的基本的一些体会吧，很不成熟，供大家参考。第三个问题是糖尿病合并妊娠出现胃清瘫，小半夏还能考虑用吧？我倒觉得我可以用，我会用它的，但是我不会用生半夏，我会用青半夏和姜半夏，不会用生半夏的，毕竟在这块呢，在金匮的妊娠病篇是讲得非常清楚，在增胎病鉴的时候都可以用桂枝茯苓丸，这没什么奇怪的，增胎病用都可以用桂枝茯苓丸，那么。在妊娠的偶尔里面，就是妊娠偶尔就是二组里面，往往张仲景是用的一个桂枝汤，但是可以用干姜半夏散，这没问题的。所以这都是我实际有前人的经验，也有理论的支撑，只是我们现在可能过分的小心了。但是用的时候从小量开始，我觉得是没啥事儿，还是一个有过无用的问题，所以我还是考虑用它。好了，时间到了，今天
讲的不好是只能攻。